好，各位，第4个我们来讨论的就是音译型的一个取名法。那各位那它的音译型的一个取名法，那代表什么意思音的意思就是说，你在取名字不要轻声我们4个音所谓的一个阴阳顿挫的音轻、请、庆它的意思就是说，你不要怎么样不要3个名字3个就是这个名字3个字全部都是轻声，或是所谓的昂声或是所谓的重声因为根本让人家听起来没有办法听清楚你的名字代表模糊不清代表这个人他是不会被尊重的所以他的意思就是说，你在取名字的时候，音的部分要阴阳顿挫，简洁有力那还要让人家听清楚这个名字也不能太重音比如说老师以前的名字都是重音，那你不要讲什么这个。我就感觉我的长官、老师、爸爸妈妈叫我的时候，我就感觉好像是要打我所以我对我的自己的原本的名字是比较排斥的那我爸爸也当初也是这个30-40年前这个交通不发达的时候，他还特别骑着摩托车到埔里去找一个老师傅帮我取个名字那个重音这个本人听起来感觉因为都是感觉好像要打你这样子所以各位取名字音的时候要特别注意。它的阴阳顿挫它的阴阳顿挫其实在这个它是没有错的。各位，我要讲的是音的部分各位，它是怎么样？它是真的要注意要真的要注意这个是很重要。阴阳顿挫要注意各位那我们在后面的部分我们稍微花一点小小的时间，一点点的时间来讨论这个音那重点就是要让人家听清楚你的名字而已然后再来是意的意思各位，意和形的部分其实这个形的部分来讲的话，比较现阶段的人他会归类到所谓的生肖取名法比如说蛇，属蛇的人他要怎么样？他的尾巴比如说他取个髻属蛇的人他取个髻能够怎么样？翘起来代表能够扬名四海的意思代表能够怎么样能够所谓的这个在赚钱能够赚到很多钱很飘撇、很潇洒的意思这个所谓的形或者是说这个龙有没有？龙要有怎么样？龙要有水所以各位这个形的部分我把它总归类到所谓的生肖取名法音译形的部分是这样形就是所谓的归类到生肖取名法。各位，你要学这个去买书就好，不要浪费钱买 DVD 好，再来意，这个意的部分就它的意思它的意思它的意思各位来各位看老师有这个选了3个范例给各位看有人叫史建人月经和这个入2点各位这个名字都不好听不好听那很多老师他就会这样比如说你取这个名字不好听你看这个月经，对，能听吗？那男人取月经取这个名字他认为就是需要改名那还有就是，比如说这个经有没有？这个经下面是不是？这个在生肖取名法部分，比如说各位有没有看到这个经？这个经的下面它是一个小，有没有？那这个代表什么？如果男人取这种名字代表怎么样？会劈腿他的意思是这样的。各位那不一定不一定会劈腿会劈腿的名字绝对我们讲它不一定是这样的他一定要纵观来看一定要纵观来看所以各位它的音译型音译型的一个取名法各位意思重不重要？意思也很重要各位你不会把你的小孩取名叫落2点入2点你也不会把你的小孩取成月经或者是史建人各位我们取到这种名字基本上我们正常人都知道不会去取这种名字所以各位在音译型的部分各位这个取名这个是这个注意一下就好注意这个每个人都会注意所以这个没有什么好特别要解释的好，各位那我们介绍第5种的一个姓名学的一个方法它叫做5格火象法。各位，这5格火象法它是从日本那严格来讲是我们这个中国在
到日本去以后，然后再从日本怎么样？哦，这个民国初期的时候哦，啊又传回到这个台湾，哦，这中国大陆这样又传回来这样，然后大家为之疯狂，哦，因为大家就觉得说这个好像是姓名学的始祖哦。但是老师在这边跟各位强调一件事情，哦，我觉得今天做术数，各位一定要抱持任何怀疑的态度，哦，你讲多疑也好，最重要的是，哦，各位学会了以后一定要实践。老师在这边跟各位报告哦，五格火象法哦，老师认为当初传过去到日本，有没有？老师认为是错的，老师认为是错的哦，因为它不合逻辑，老师认为它不合逻辑，没有任何的概念。各位，你为什么要这样？为什么你要这样做？各位，你懂我意思吗？你为什么？你可不可以告诉我，为什么一定前面有个一要让你相加？因为万物始于一吗？各位，谁说万物始于一？老师要告诉各位，万物始于零。你去看纵观所有术数啊，所有的这个古籍，你看一下，道啊，我们来看那个道家哦，道家讲得非常清楚，道生一，一再生二，乃至于变三。所以是零哦。当然，为什么是一？为什么前面要加个一？所以现在很多的老师他不见得会去研究这个中国最原始的它源头到哪边，它有没有道理？老师认为没有道理的学问第一个我已经先抱着怀疑的态度了，我已经先抱着怀疑的一个态度所以当然我要讲当初老师在学的时候也是这样反正中国术数本来就是这样你先学会了以后，先拿来用看看那用很准了，你就有信心，然后继续再学那这个也是迷惑老师有将近3年4年，在姓名学上面没有任何的精进的一个这个术数因为大家都在用然后这个出书也是以这个为准，有没有？跨刚回落了那样，真正这个我们会被这种日本我们被这个日本的这个五格火象法害惨各位看你看王大明笔画438再加上什么这个还要把它前面加个一前面可以加个一加4变成5就是变成天格那这个笔画第一个字的笔画跟第二个字的笔画再相加变成人格然后第三个数第二个数笔画跟第三个笔画再相加变成什么地格然后字的本身的笔画再相加变成总格这个数再加上明八画再加上这个什么这个一画这个加起来变成什么？变成外格那这个五格谱象就是用这1、2、3、4、5这5个数字来论断它那个吉凶来论断吉凶好各位，王大明明年会如何？各位讲得出来吗？讲出来干嘛学你讲不出来，我不知道你要学这个干嘛。各位你讲不出来只是名字好坏各位讲不出明年会怎么样，根本没有意义根本没有意义再来是根本老师认为这个一根本就不对了，万物怎么会始于一？万物始于零，懂吗？观念都错所以各位这是日本人有没有？说不定日本人传到我们台湾来他是故意给你写错的，懂我意思吗？老师认为这个五格火象法根本怎么样？根本就不该这么用用了以后只是让你越用越错老师只能跟各位报告好的功夫掌握在少数的几个人手里只能跟各位这样讲那这个五格火象法老师跟各位如果说你要论到它这个吉凶有没有取到这个名字的吉凶各位你用这种方法来论，你就直接去买书一样，买书直接翻来看。举例，天格克人格它会有什么刻意？那以前老师都背得很熟了天格克人格不喜欢读书跟家里无缘经常被爸爸妈妈打，有没有？那个不对不准这个实验过了不准对这个造成老师在姓名学上面所以我经常在讲这个姓名学的功夫掌握在少数人的手上真的在慢慢把它研究出自己的东西
也要研究，研究完以后再这个希望能够这个传授给各位那希望我们台湾的命运台湾每个人的命运不要再为奴了，因为各位按照这个5个火象法的方式，你去起名字，个个为奴，个个为奴台湾人没有贵人，要靠自己去打拼老师可以跟各位报告，你只要按照5个火象法取出来的名字，一定为奴少数为主，太少了太少太少真的所以老师这个课程在后面的部分会针对5个火象法拼命的怎么样？拼命的打因为日本人给我们的东西是假的，大到小日本鬼